咱师尊师了两个大代咱坚持以及点人书，咱带培，咱领人以及各位前人在地大学校的鼓励宣传，咱学校了有即处，而且咱未毕业即个人家，咱搁再出来来个结缘，人家学习，学校在做学签啦吼，会当个学习吼，就是讲咱若会当搁一届学习，就是要有一个，咱就是搁把握一届的机会，学校今仔日要学习这个题目就是阅读范例，阅读就是咱咧讲诶，布施，时间。忍辱、坚持、上天地利，这人工功课，是咱修行人每一工拢爱做的。俗语人咧讲，咱若要放弃，只一句话，这一句话我要放弃，我无爱正修道这条路。这个修道的当中，咱若讲放弃，只是一个念头，我放弃，一句话就简单，你就对了啦。若要成功要精进，爱无所处的坚持。这是真无简单的工课。真无简单的工作，是使用这条路要坚持，真无简单。因为伫咱日常当中，咱有足侪工课爱无用，人事物，敢这三项，咱每一工接触着这三项，咱就已经就做无用的啊。就话咱无用气场，咱讲个免办法分身啊，互我最近为咱目前咧开团路线，甲拄着风台，路线进前拄着风台，甲即阵3个月外嘛进到10月，今仔日12号啊，甲8月半进前8到10，3个月足啦。100工啊！这100工好，实在逐工都过到足紧张的。紧张的当中嘛足充实的。真正咧，这等下来歇困啊，开始看新闻。最近的天气安怎？真正咧，逐工拢是安尼咧，听着讲小时多云学水呢真正即声毋是讲透透嘛歇困安尼，即声伊阁艰苦啊。艰苦啊，因为工课要开单，一死，一个工一寡，咱学堂的工课，讲济无济啦，但是十滴滴，十滴滴的工课，就是讲一定有一个前后顺序。你若讲袂使先做，你先做做的，你个后壁工课好早做，工课进度佫袂出来。学校是做铁厝的嘛，就仓库那个采光罩，头前个就做。这是学校的工作，但是其他的啦，控墙的啦、面石的啦、控埕的啦，搁烟太路的啦，做涂骹的啦，拢要互伊先做。后面若排当时要进场，咱就是讲让伊先做。着甲咱做的时阵我拄着落雨，我食大家莫咧想咧，迄日子排咧讲袂使流鼻咧，安尼有心要赶，咱讲到天气袂稳定，只要互我就是讲，我紧就是要有这个坚持，这个心，这个信念就对啦。咱若去做，上天会甲咱斗相共。
牺牲一个私人教育的人才教育班无上，搁牺牲着体育班两届，搁牺牲着，迄种牺牲的啊，迄是拢不应该牺牲啊，但是无法度，伊这工课挂掉咧，你无做袂使。但是好佳在，咱7月开始排尾，9月底要香港，好佳在香港有去，无是啥了济咧，毋是迄分日期就了的呢，是讲咱搁减一届的机会，学校一直想讲要带咱迄个丰富领域，讲无香港即个卖去，伊讲工课偏济啦，互我讲工课偏济，互我讲好啦，我既然工课排咧，咱就真用拼啊！讲功夫真短，真用拼。搁拄着一尾，你香港进去，搁拄着一个风台有无？搁拄着就真正大家满咧烧啊！迄一寡，咱个客户的迄个厂房受伤害，我嘛讲可能袂当，就爱10月中到我都帮你处理，因为工课太济，我都。香港有去，活动陆续进前嘛，头前迄个预做嘛完成。讲着咱活动头前迄个预做，迄真正上天搁在咱做呢，对咱人养活动做照顾呢，真正咱大家拢感受着。咱加讲陆续迄工课，为迄个透早一直落雨。大家讲迄道恁遮旁菜咱讲旁菜较可惜个，恁遮服务人员你迄道艰苦啦。迄日虽然有大雨棚，但是一棚爱过啊，过拢爱透汤啊，遮恁遮大家就举一个活换一个旁菜啊，我无骗。讲袂啦，重点太自卑咧。咱若要开始要请人客就好天啊，结果是有啊11点外开始就雨就停去。真正上天对咱足少，头前迄个路甲，咱互我拜转来，拜二安装遐个牛骨啦，拜4开始红班，拜5拄好好天，拜5一工，拜4小我咯。拜5好天，讲阮拄啊顶悬放风起，甲边仔放风起，是咧讲较好。到黄昏伊嘛开始落啊。无法度即摆过两工落几工雨，好佳在阮顶悬拢是咧讲拢较好啊。过两工虽然落雨，拜六落雨，阮倒着遐是咧讲拢歹个，无互咱透汤，真正大家嘛讲惨嘛安尼，工课袂当完成。结果足圆满的，就互咱安尼达完成，咱嘛，咱陆续嘛，请人客嘛足圆满的，咱大家足侪前辈者会大家付出，大家拢其他的单位拢看在眼内，咱力量真正，咱力量的活动，咱遮个道亲真正大家做合作，你若是。要请人来外底倒，你若餐厅要请人来外底倒，伊就爱舞弄偌济精神，咱这是拢伫外地的，所以讲这倍数较济，这实在讲重的工课，咱爱靠咱家己。较早互我拢有一个想法，活动超过一个无差，咱有当时互我较早拢会安尼想。可能活动遐济，遐尔济人，差我一个，敢有差？有无？各位有差无？有。一个也无差，两个也无差，大家拢无差对无拄好开班拄好剩咱前日家己开班尔，安尼敢有成一个？所以咱尾互我去想讲，只要两班电动，搁安那无闲。我拢会去参与，拢会参与。
拢会去远点去取舍，去取舍。哦，这就是讲，咱这条路生活要行，咱一定要有无数处的坚持，绝对袂使懈怠。哦，啊，欲到吼，咱日常当中这6项工课，哦，这课6项课程，逐工拢爱做。哦，啊，其实讲道理，咱互我讲来讲，是道理千千啊。啊，要安怎？要安怎去做，才是稳。哦，啊，伫咧做的当中，咱就去体会，去体会。啊，你若阁干那听，无去做，去耳听等下飞，去飞无，拢无法度吸收。哦，啊，要了解安怎做，已经无困难，因为即摆的资讯吼都发达嘞。同你讲一句话，吼，比如讲。猪皮以下，你毋知安怎怎个意思对无？啊，啊你 YouTube 搭点落，慈悲喜舍搭字拍入，几套的，看你要听佛教的讲的，要听道教的讲的，吼，啊要听咱这关道的讲的，会分析，足济，足详细，啊。要知影无困难，就是爱去做。吼，啊，你若毋去做吼，你搁讲1万解，要精进，达到咱实实在在下步出去。吼，做、讲、合一，这是上好。吼，啊，咱若要做。都爱先想看卖啊，咱做的是毋是对的？吼，啊，你若照道理来行，照道理的迄个方所讲的来做来行，80%是对的。啊，咱家己想的，无一定是对的，因为咱人拢有习性。拢有脾气毛病，哦，安尼今仔要修这条路，就是爱对着正确的骹步，哦，用因做咱的模范，哦，啊，咱着学习因的模范，因的骹步去做，哦，咱讲行尽世间天下唯有修道父母，哦，咱就是对着咱的前辈者来行来做。做就爱做对，啊做毋对嘛袂要紧，爱才能改。哦，因为伫学习的过程当中，往往拢会做了较无圆满，但是家己爱有迄个觉，做毋对爱紧觉醒，同学啊过去。就是做足侪歹的模范，互遐会下安尼看。阮恁2个囡仔训练嘛真歹嘞，哦3个，我有3个后生哦，啊2个，一个较单纯，一个读册较单，2个做我咧做，脾气无介好，但是吼，拢互我同教较歹，做协会呢，真正，若讲到这样，有当时啊，家己足惭愧。因为伫个职场内底吼，你互我去做铁船嘛，拢会接触伫合作的嘛，建设公司啊。啊，你知影工地文化吼，你若有去看眼角的吼，然后食软软，真正是安尼啦。咱你吼去到工地，你大家拢看你久安尼。啊，当然是咱大家拢会想要保护咱家己啊，对无？咱嘛爱结果做硬价，对毋对？拢无脾气无嘛爱比人较歹，声头嘛爱比人较大。嘛啊，毋知工地要创3岁啊，咱毋知会使咧注无？
但是安尼是一个恶性循环呢，因为互遐过去本人无长啦，真正无长。外口嘛真好啦，就是你着摕，你着分人请人拄请分请人对无？外口做好，当然工程着好徛起，但是咱看伫遐头家奇怪，人去趁遐济钱，咱嘛无食粉无食饭啦。咱做一个工安尼，骨遮大安尼，分人食甲遮大，尾食甲拢无落解呢，食甲偌严重，你毋知？你毋知捌听过无？人是用地落地对毋对？我是用一开迄个换地吼，3包粉2包粉落一只，伊地地袂落去，逐去裤头呢，严重无？人讲物极一直反啦，你一礼拜到有一天你讲干换向觉醒吼，你会感觉讲较早做的工作做幼稚的。食粉人，我也无食嘛，无要紧啊，对无？咱就改起来，8年啊。粉无食咱嘛改起来嘛，比粉人较换7年半。但是这改的过程有快慢，但是咱了解这个道理，咱就爱去做。这每一该有的，你念着的，毋是咱本身自以为，咱本身自以为是。讲到伊写会有善的，无啥物其他的歹的毛病，无啥物遐歹的成分，拢是顺用的。咱就是伫日常当中去理念。咱知影，就袂使乌白发脾气。食粉人无使嘴，对不对？讲食粉过去无肥啊。你若起起来拢毋免用拖把。逐个都清气淡淡，真正知影讲这毋好，应改，嘛好甲咱改变。咱改变了后，就是太太也对咱改变。囡仔渐渐拢会影响。咱歹会使影响着，好个咱嘛会使影响着。但是，人讲一步人毋对去。正翻头，转来爱了3步。这咱家己爱觉悟，你一无好的迄个示范，做一个歹模样，你要甲照转过来的时阵，了双倍，爱了双倍，但是咱会家己爱讲无可能搁继续歹落。咱较早拢乌白发性地，囡仔即摆嘛是拄着啦，雨水大嘛真正。阮迄个囡仔对我无偏话，3个拢无休礼拜。咱互我搁有礼拜参班，伊拢无，照常赶工课。因工课太济，无赶也袂使。所以讲逐个赶工课，赶到逐个脾气拢来，杂啊！这绝对正常的。恁袂使讲我囡仔安尼，正常。安怎讲正常？你是互遐较袂，搁再踏入道场去学习的时阵，迄段逐工出来咧做头路，逐工都做烦恼，有工课也烦恼，无工课嘛烦恼，足奇怪就是安尼。无工课讲无工课对无？烦恼迄是正常啊。有工课讲我。工课才真做袂做，会烦会杂，会急，就一直做啊。一天24小时，你都一直做到忝到休困，好真正咱分大家分享者讲，要咱咧做到忝，倒咧困，希望精神起来，搁继续搁做，无迄个讲做事无正常，经过几啊年。身体拢有歹去，伫即个日常当中，咱拄着咱的亲戚朋友，伫即个急，疲劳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咱来去体谅，真正有变化。
因为2、3个月对一个少年囡仔无歇困，伊原来迄个呢，记载袂牢呢，记载袂牢呢，伊安天气安尼来呢，啊工课遐济要应，啊其实工课毋是应来，是后壁伊钱哪有法度，我毋知做嘛袂使，伊就钱，伊就去钱啊，就是伊要咧做啊，就是。 即项做还袂好，啊就一直钱啊，一直钱啊，啊就是想过就是这样好，工课免做你进度工课，啊，佫做袂去，佫做甲讲吼，啊那无爱较少尔咧，吼，工课那无爱较少咧。真吼，我有对着一个人家做歹势，就是大家一个人家，伊已经。 讲要做甲因阿姆过身去，佫对面啊，吼要做，佫经过到即摆，伊佫经过3个月啊，佫还袂当做。到反正爱伊是人，别人落雨就你人。啊嘛是，总讲工作做袂出来，啊咱的人客嘛会体谅，拄拄着风台，哦，啊发生害，啊咱。 言归正题啦，吼，咱今仔就是讲，咱日常当中要做做，吼，咱就是讲爱认真去做，认真去做，吼，啊，有能力做到啥物程度，尽量去做，莫讲等甲讲吼，完全会当放下去做的时阵，才要去做，往往想慢。 我要讲的是讲，从不同的故事，哦，咱即摆进前是新环线咧起，我嘛是无钱啊，但是要怎啊做？咱关注点讲无，一个月一个家庭大大小小拢甲天天咧好啊，1000块，有济无？无济啊吼，敢若。 3工分2顿嘛，遐个吼。但是迄阵仔你若讲，若无迄个心的话，甘愿摕遐钱摕去开雕的部分人，食阮开雕，伊若袂去报税，都袂当。伊迄阵仔拢有一个课，吼，有一个课讲吼，迄用骗，啊，足侪人去骗。咱新华线你去迄阵仔，足侪人去骗。 去骗钱，哦，啥物有足侪迄种啊，做啥物迄个玻璃烟嘛咧骗，起庙嘛咧骗，哦，啊有个回收穿家西衫出来嘛咧骗啦，啊足侪啊新闻嘛咧报，啊咱会惊讲，咱报出钱，报出去的钱，咱辛辛苦苦赚的钱，会叫人。 骗入去，假啊！啊，迄阵啊，咱讲，定定迄阵就是有流传一句话，讲真布施物件叫回收，有无？咱捌听过即句话无？咱若有迄个布施的心，无要紧，只要我有迄真正我要布施的心，互你骗去嘛袂要紧，因为咱的心已经达到迄个啊。吼，啊，咱都毋知影伊要咱骗啊。吼，过来啊讲安尼好。吼，啊，咱嘛是建议咱关注点。 新华线咧去，互我拢毋捌去啦，啊，就是每一个月拢交1000块就对，啊，交捌去好啊。啊，阵仔毋是有钱呢，啊，阵仔单啊买厝尔，已经厝底个5、600万，啊，贷款300万，啊，逐个月啊，为着遐咧还遐利息甲还遐某，已经逐工落去。咱是讲啊，加减做，莫等甲有甲要做。 当时迄个机会就去，哦，啊，咱领导活动你去嘛共款啦。嘛是无钱啊，伊就存钱，互我讲也无钱是讲无存钱，还佫有贷款你搭，哦，迄个意思啦，毋是讲正经无钱，啊无钱嘛是爱生活，生活嘛，伊佫互你较安那无钱，为着生活你嘛是爱拼，哦，啊无钱。
较早真正无钱，当仔咧，当仔娶某吼，生囡仔，囡仔一个一个出世，真正有够艰苦，无钱，真正无钱，无钱毋是干爱钱回来的，咱就是因伫道中，知影讲，咱这布施，布施内底的财施。咱像咧唱歌听水，咱前辈在咱来讲，咱若咧在施的时阵，像咧唱歌听水，有无？咱练个布施，唱起来，水唱起来，布施出去，迄暗的水全部流落等来。迄真正是安尼嘞，咱若有咧收了份，练个咱以功夫做出去啊，就是暗中来补。补好等，补者补少，看个人啦。互我较早是讲，布施出去都无尔，我着咱第一本来2000块，我布施1000块，就剩1000块尔，敢会过1000块，敢会过倒倒转来？只是，迄1000块变倒倒转来，着要看咱来去体会啊。第一，若互咱较平安嘞，工课较顺嘞，心情就补过啊！安尼简单想，安尼若想遐贵，是补倒转来啊，对无？无咱难外啊！你工课足济对无？工课足济，你若无做出去，钱会入来无？无呢。你工课足济无毋对啊！你无做出去，钱袂当入来呢。你要做出去，这过程当中。做一变数，天气的变数，有无？咱人身体嘛，人讲人个千日好呢，过无百日啊。你当你赶工课的时阵，内咧出一个意外，是向讲，你受伤，这无形当中所损失的。咱无再来去估计讲偌济，对这个财施，拢加减拢有啦，加减，毋是讲等甲有甲要来做。事实讲诶，咱若有迄个心理辅助，上天拢会甲咱补，是毋是？无滴，讲一句较无顺诶。94年工程小学迄阵啊，负债1000多万。莫讲还负债啦，你著甲趁钱还个12万的利息你著免去还。一分迄落啊，算一分12万，一个月爱偌济钱的利息？一分迄落爱按算去算，你加还倒啊，咱免做。尾是讲，行到黄昏岭，绝峰岭毋是黄昏岭啦绝峰岭，毋知何爱讲个山穷水尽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，即句话就是遐题目啦。咱人若行到绝路，行到绝步，物极必反，咱有迄坚持的心。互我就是伫迄点转念过来，开始修办道。开始修道，开始学习96年，迄念头转袂过时阵，拍干的拍车，日一个了，过来规大家拢是拍车，地方变啊安尼。咱伫咱用用个拄仔去水上解决，互我咱关大长一直鼓励，讲无嘛。袂了就滚再加减学，1重、2重、3重，安尼带学习2、3关，就开始咱讲学的，落个较轻的，虽然头就往在落的嘛，轻的落，落落落，
清嘛，嘛是落来，啊沓到尾，人清啊若坐落去一直减面，明仔一工会清，啊就是安尼，足简单啊，就是讲咱个做伙者对咱个鼓励，吼，不但互咱机会，啊咱甲有即个机会，吼，去改变，啊若无即阵，从即摆工课遮尔济，反正真正咧拼个啦，踮电脑咧拼，真正，吼，以后啊个性啊，吼，啊咱布施的本质，吼，就是慈悲喜舍，吼，啊这慈悲喜舍，这四样工课，吼，就是咱来知影。咱要做到即个慈，吼，就是从咱父母照顾咱家己的事实，迄种心，迄种心去做，安就对了。吼，父母照顾囡仔迄种心去做，去做，会当展现出来。吼，啊悲咧。哦，第一个是爱感同身受，感同身受就是讲设身处地去感受伊的心境，哦，这个当做较比，哦，同理心，咱过去受到的迄个困境，别人也遇到这个困境的时阵。咱如果去人鼓励，用迄个共款迄个心去人鼓励，去人体会伊个心情，这就是美。哦，啊喜就是讲，看人好，爱着赞叹，袂使来反倒。哦，看人好，爱着赞叹。做工课爱欢喜心，欢喜心有中有服务，爱欢喜心，哦，啊食，哦，食就讲，敢想讲我要安怎付出，莫讲想我要安怎得到回报，哦，敢只是讲我一直付出。有迄个心要去付出，莫讲哦，我要付出这项工课，付出这项，我就要得到另外一项，袂使有迄种心态。付出就是讲，只有付出，舍就是讲只要付出，莫讲想着我要讲究啥物，迄种心，你若我就，毋是讲，比如讲我今仔布施。我做起码欠钱吼，啊就比如我就起庙迄个布，我较早有是安尼呢。阮遐咧起庙吼，我紧啊吼，啊就阮遐服在着迄个五谷王嘛吼，五谷王就是讲互伊圣地的迄个，互伊嘛，互伊神农圣地。迄阵咧起庙，互伊嘛，互我嘛布施，迄个家父讲迄阵迄庙起庙是家父10几万。哦，啊！你保庇我迄个绿叶菜吼，啊，着等下补呢。啊，有补无？补济补少啦，莫讲。讲你若有这个心态的时阵吼，代志拢会倒变的。哦，因为我拢无啥敢讲，因为我较早吼，大家都有咧补，绿叶菜嘛有咧补，真正。啊，补到尾啊吼，我拢放弃啊，我讲甘愿啊，甘愿输啊，甘愿放弃啊。开始买厝，决定要买厝的时阵，所有的绿叶菜，所有的，就拢袂使办。因为你敢若逐工敢若算遐数字，你就已经无车车啦。一个月趁6万啦，吼，无外劳的时阵，一个月趁6万，厝款按14万5千几箍啊。三个囡仔要食，哪有可能有够？啊，咱就是讲，趁一寡
伫内买厝有无？看人着一寡伫到尾来买车无？别人有，咱着无，迄足奇怪。啥别人有咱无？啊，明明这组号码着一二十签，逐期拢签即个号码。哦，啊签几啊届啊，签几十届啊，哦，甚至十几届啊。只要若钓一届就平本啊，对毋对？即马钓到要钓迄期，你放弃啊，签啊，我，恁无看过哪会使？啊你搁继续签的吗？后底着去当租厝，对无？啊尾啊，看破了，拢改改个较对嘛。搁有咱台湾的迄个爱心财政，敢若印象中敢是买一届，啊买一届着两号无钱，来开300箍啊是400箍的，毋捌过下咱人无上天才，咱着根本诶，咱着本人顾好着，认真去做，莫讲是讲，要搁有其他诶，往往咱人迄个心袂知足。所以，就是讲，咱就是爱欢喜付出，哦，甘愿付出。啊，写吼，唯一个当就是讲，将咱的脾气毛病、歹习惯拢甲写下。这内底，这个故事的本质，这个写啊，去写咱的脾气毛病的成分伫内底。哦，歹写较好啊，留的。哦，啊，咱若付出来。咱讲即个事，咱是咧讲付出的时阵，莫想白话。像咱咧顾咱的囡仔，栽培咱的囡仔，咱只是有付出尔，咱无是讲后盖就安怎回报咱。只要伊认真做人，哦，莫去做歹，哦，咱是个人就感觉足甘心的啊。哦，啊，我嘛足甘心，阮三个囡仔足乖，拢无咧喊。拢无咧学，足乖。吼，虽然有脾气，吼，但是伊嘛足认真咧做。册虽然读无悬，伊就毋读，嘛无法度。吼，啊，就是讲上天互咱诶，吼，囡仔对咱是有边，咱着教育。咱会当甲应用，会当好个应用，嘛会当歹个应用。吼，啊，咱当然是咱伫咧修学道，即个日常当中修学道，咱会好，嘛会应用着囡仔。吼，这足简单个道理。吼，啊，咱若家己做无好，第一囡仔吼，虽然无啥哩活动要行吼。甲你近诶，应待袂一句话吼，拢插伫咱诶心肝影诶，拢对伫着红心诶，你敢知影？虽然是吼，安尼咧应答吼，但是咱变讲，咱有当时啊伫咧学习着过程中拢气伫迄个无好诶时阵，因为大声吼，伫咧困，等下咧改诶时阵。啊，你拢去学这尔啊？学到这啊，拢出来拢无改，原来在吐呢，在吐槽呢。你拢学这啊？安尼啊，讲咱拢学这，脾气免改安尼。啊，但是咱着过去教育咱吼，咱就是爱搁来导正过来，导正的时阵，吼就是迄个加倍努力。咱若对咱讲吼，双怀抱喜心，断绝担惊心。哦，你若有即个抱喜的心，哦，欢喜付出的抱喜，你就毋是讲要去贪，要相对嘛，吼，这是相对。哦，咱若头拄仔我讲，你有真心要付出的，你若有想讲要搁
对边仔佫摕杯无倒转来无嘛，是啊，咱真心要付出，无论多少，咱的收入拢是共款的，因为布施简单讲就是，就是三施并行嘛，财施、法施、无畏施，财施消业力，因为咱拢是迄个花地去修行，咱佛堂的开销，拢是咱遮个，咱遮个道亲，咱遮前辈者，咱遮个前辈，遮个后人者，大家同心协力，所付出出来。讲钱虽然是万零，但是你无钱是万万不能。即间咱去即个金融学堂，大概嘛爱开过来10万，可能嘛欠也无介济啦即间安尼来计算起来，应该差不多拢即个完成到尾欠嘛应该嘛无介济。即嘛是爱感谢咱老母娘的慈悲呢，无安尼，互咱大家才发心。这个简单啦，咱几万就咱俩人就听个处理啊，对不对？就是200几万，我较早嘛有200几万甲开的啊，较早嘛200几万我嘛有甲开的，要紧啦，甲欠200几万不足的这较简单啦，欠2000几万的那台湾的，再讲。总讲一句，无论做啥物工作，欢喜心去付出，安尼就对了。虽然讲是安尼讲，要做甲到，没有无怨难的，无埋怨的，会付出。这爱佫一点佫过一点的。迄磨练的啦，迄心性的磨练，虽然袂当解做较到，但是爱家己爱孝顺，就知影讲安尼做对，莫埋怨，半解嘛会空不练啦，啥会空不练？当你工课足济的时阵。你时间拢拨袂出来的时阵，要搁讲某物人当时咧创业，时间拨袂出来的时阵，搁是现突发状况的时阵，加加减减啦，加加减减迄个，迄个心情会改好，对无？加减啦，但是咧，会记一句话就，当你做无闲的当中，你工课佫小可挂会开的情形下，就是爱遇到安尼工课排第一，爱记一句话，工课，迄个挂会开小可毋是讲完全挂会开，小可挂会开的时阵。嘛，就爱以道场为重。伊道场的工作毋是，不管是论，一寡突发状况，咱讲昨嘛昨拄好着咱关组长迄落新华山值班，拢找无人通爱帮伊斗扫，伊带三个，我传带互护士。看会当，先去帮伊斗扫扫了，互伊拄仔值班安尼甲等下做。嘛爱讲好啊，无爱讲佫介一个人70外岁人，扫了边边仔佫扫迄个，扫好嘛袂有食中昼啊，真正袂有食中昼。咱去斗用者，会较轻松的。
无了的啦。哦，只要你若欢喜心要付出，绝对无叫了。哦，爱记一句。时间真紧的吼，就歹势啊，讲一寡啊吼。题外话，来膝盖，咱今仔讲到这膝盖好啊，膝盖大声音，咱爱遵守有规，15条有规内底，红尾迄条就是爱叫咱紧的，讲话爱小心，骹步爱踏稳。讲话爱谨慎，骹步爱踏稳。咱老师来讲，懂得实践的人才有资格谈修行。咱人膝盖，人遵守戒律，咱才有资格讲这个修行。有一句俗语咧讲。没有规矩，难以成方圆。规，规就是圆规嘛，安尼画圆的工夫。矩咧，矩就是画角度，画角度的工夫角笑。规矩，你无这个画圆的工夫，你要画咧。伊画袂起，你要画这个角，你无迄个角笑，画起来角袂标准，如果没有规矩，难以成方圆。再来咱讲，膝盖是生命上好的保护伞。咱若遵守戒律，有你督促咱家己。咱的生命该得到保护，咱莫学白做，膝盖，加咱穿到塑身，嘛是这个膝盖的底，咱塑身，咱穿到塑身，不但着。会当展长因果，当展长因果，莫调遐个种遐个情生啊去牵伊，这就是上好的放心，佫对咱佫上好。因为其实从少年就做想要食菜，真正，伫这个日常当中咱所接触到的，妈妈较早足早就去食早餐啊，妈妈嘛，尾嘛有亲口，咱就是讲，一直咧担心讲，咱若食素食，咱做即种的健粗淡。敢有知啦？佫遮一体来通来做，结果咱过去所烦恼拢是假的。以互我来讲，你食素食，了后身体变到比迄阵仔食粗的佫较勇，佫较好。佫你看嘛，佫加食一肉，足肥20公斤，加20公斤呢。虽然惊有淡薄仔喘嘛，感觉嘛足欢喜，对吧？真正20公斤，90万呢，毋是90岁，是90公斤，敢若佫轻个款。较早我是70个，3疼，拢不断。即摆互我要佫讲的这也要佫讲的，就是一个印象。到啦一个印象。本来这腰这硬拢安尼尔，为着咱的这
即摆落成迄个油饭啊，咱放个人参，再去新闻山，赶紧放下咧，要摸咧，啪一个，炒嘛好炒，这油粉咱去害啊，哦，叫一声外大声咧，爱油饭几人算诶，我毋知遐尔重，伊买去是2个人订去，赶紧咧一个要摸出来，真正摕着啪个咧，迄个肉吼本来拢毋敢换，毋敢收嘛。 即马吼，迄肉吼，即摆吼扭者吼，迄肉咱拢有受伤过，毋敢收扭，过拢安尼，拢毋通按甲到，即摆扭者咯，即马扭过诚灵，要3时间，要3时间毋敢，我著一直行咯，扭，袂知啊，但是3时间过。 好，啊，即马钓变做两钓，所以咱有当时啊，拢会想过保护咱家己。哎呦，啊，我压袂着，我钓袂使压。当用你无条件压落迄种，虽然是小可受伤，但是嘛有可能是伤贵的，就是讲对咱的身体搁一个再济啦，加工再济，因为你拢毋敢压，啊，事实讲诶，拄着，老师就甲你。 所以我带你加持一下，你拢毋敢压，有力无毋力，我拢安尼经啊，100公斤嘛拢安尼经，都毋敢压咧，摕物件，伊这受伤过拢毋敢，迄个真正拄着啊，赶紧啊，啪一个，感恩呐，感恩啊！对我这腰摕足灵的，啊，但是还袂完全做恢复的，有当啊做了，你还佫，毋是讲闪着啊。 转着就袂行哦。迄讲有诶，讲咱伫遐河仔伫遐行，你若嘛无看到我腰安怎对啊？迄袂等下就知死啊！倒咧哦，都袂顶袂动啊！吼啊，单单出出啦吼，啊，莫耽误人家时间吼啊。若讲了无听咱做顺下下面龙班各位前年大伙啊支持吼，啊，最后各位前年大家法律相伴吼，多谢各位。